大家好，我是小院，不输大钱才能赢大钱哦。小院问大家一个问题啊，这个百家乐和玩这个股票，就是投资股票啦，有什么区别吗？他们有什么相似度吗？还是说本质上就是不一样？可能有些朋友呢只玩百家乐，有些朋友呢只炒股，是吧？这两者都做，并且做得很好的，那人数真的不多，知道吗？小院先说说小院个人的观点，这个百家乐和投资股票最大的区别就是，百家乐呢，时间一拉长，它很难产生复利效果，但是股票就不一样了。前提是什么呀？前提是你这两样都是非常的有水准的前提下，如果说你很烂，你赌也会输个精光。你炒股，哎呦，那也许说的会更多，知道吗？其实仔细想想看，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效果？因为百家乐它设限呢，是不是？赌场很聪明，他早就知道，哎呦，如果不设上限，他会吃亏呀，知道吗？因为赌场也是有防范心理，他不怕1万，就怕万一，谁知道呢？哪天出一个天才，把他给干掉了，是吧？但是大家知道吗？这个股市里面，它没有上限。那没有上限这个事情是好事吗？不一定。我们呢，投资过股票的朋友都知道，这个股市啊，怎么说呢？它真的是像一个妖怪一样，很难把它拿捏。像那种一上来就是股市行情非常好的时候，随便买什么都赚了钱的人呢，哎，也尝到甜头了。后续把大量的资金又往股市里放，结果嘞，股市不是有周期吗？那人家不好的时候你进去了，或者说你没及时锁住盈利，这不过眼财过手财，那是非常平常的。所以很多人呢都纸上富贵过。有些人投资股票，哎，我曾经账面上有过几个亿，然后呢，后来不都没了吗？你说这个事情能像巴菲特做的那么极致的、完善的、完美的，那少之又少。还有啊，大家仔细想想，如果说你这个股票玩的那么的精湛，是不是？那为什么那么多所谓的聪明的股票专家们还要设立一个基金呢？是不是？还要募资啊，鼓励你买他们的基金呢？他一个人发大财不好吗？这里有一个关键点，因为股票里的风险，谁都不会直接告诉你。那个风险就是我们所投资的那个公司会没有啊，它会破产呢，是不是？而且股市里面的黑天鹅怎么来怎么走，什么时候来，谁都不知道。而且有些黑天鹅，它真的是没有办法预测，比如说911，是吧？比如说这个 COVID 新冠病毒，你怎么预测？这和公司又没什么关系，是吧？所以为什么说危险资产？危险资产，其实股票它真的就是危险资产，不要太美化它。当然了，high risk high return，这是不争的事实，就是你风险越大，哎，你的回报也就会相对来说多一点。但这个也是基于经验值啊，是吧？股市里面其实和赌桌上那是一样的，你必须要保持不怎么赔钱，你长期才能赚到钱。小月呢，现在没什么时间仔细做股票，但是呢，以后小月有时间，有些个股或者说股市里面的一些细节，小月会讲，但目前是没有时间。只是说呢，小月想让大家知道，赌桌和股市，它还是有一些类似的点，就说呀，它探的就是人性的贪婪，你越贪，你的下场就会越惨，因为它不可能按照你的贪婪去变化方向，知道吗？小袁在赌场里面看了这么久，在股市里面摸爬滚打也是好多年，什么没见过呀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呀，真的想在股市里面有一席之地，
你的基础知识要扎实，真的。其实股市是一门科学，它和庄和闲又不一样。你要看到的是趋势，你还要有敏感度，更重要的是，你必须要懂得把这个资产配置一下，知道吗？资产配置何等的重要，身在股市里面的朋友应该懂得它的重要性，就应该知道小渊说的是什么意思。来，我们顺着这个话题看段分享。又玩百家乐又玩股票的我，到了今天最深的领悟就是，慢慢走反而更快，或者是说更稳定。非常非常非常感谢这位朋友的分享，绝对是。大家看看巴菲特，他积累这么多财富，靠的都不是标股。什么意思啊？他不买特斯拉，他没买 Super Microcomputer， 他不买比特币，是吧？这种总是飙的股票，他不买。他看的是什么呀？他最看的是基本面、价值。所以说人家是价值投资者。那股市里面一定要价值投资吗？不能有别的办法吗？当然可以有。就像我们百家乐，什么打法，只要你炉火纯青了，只要你长期处于不败之地，那就是你的打法，你的投资方式，是吧？但真的，前提是你不要赔钱。大家知道吗？如果说这档股票你赔掉50%，你想把它赢回来，这档股票要涨到100%，它要翻倍，你才能把输的那部分给平掉，还不是赚到钱，知道吗？所以为什么说不输少输，那是滚雪球的前提。大家仔细想想看，你1万块钱变成5000了，这个5000好不容易又搞到12000，这12000又到了3000，这3000好不容易又到了13000，这13000又腰斩了。你说你何年何月才能产生什么复利效果呀？你哪怕每年只有5%，这1万块钱，如果说每年以5%的复利增长，那30年之后是不得了的呀，是不是？所以说急永远都吃不到热豆腐。赌注也是一样，股市里面也是一样。其实小月个人认为能把股票做得好的人呢，一定能玩好这个百家乐。但是百家乐能玩好的人呢，不一定在股票市场里面能有什么成就。为什么呀？因为股市要求的比较多呀。小袁刚才不就说了吗？基础知识，什么 ROE 呀，什么 ROI 呀，是吧？什么 forward PE 呀，还有什么 ratio 还有一个行业的发展前景和历史的连接很多很多。所以说股市里面想有点成就，你要做的是什么呀？就是多读书，什么书都读，什么样题材的你都读。你要培养那个敏感度，你要知道，这个消息出来了，对什么样的行业有影响，对哪只股票会有致命的打击，或者正面的促进作用。现在网络这么发达，我的天哪，那个信息满天飞，而且到处都是专家。小袁在想呢，这些专家那么厉害，你自己一个人闷声发大财不是挺好的吗？就和百家乐赌桌一样，你那么会赢钱，你自己发财都不够时间用，是不是？你还想拉着别人，还想给别人代打，你说这说得过去吗？所以说真的，我们时刻要保持清醒的头脑，在这个信息泛滥的年代，要懂得怎么保护自己的财富。日子久了，如果你能在股市里面有一套技能，能不看人脸色的时候，你的人生不就很自由了吗？是不是？赌桌也是一样，大家看看，不管是百家乐还是炒股票，是吧？你说你能自己赚钱，你能给自己发工资，还用看别人脸色吗？这是一个很大的诱因，导致很多人他说了，我要培养这样的技能，然后我什么工作都不干了，就投身于这个炒股还有这个百家乐。小袁和大家说如果你一门心思只想赚钱，你会死得很惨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复利效果
还是说某些盈利，它是需要时间的。就像小苑说的，你有3万，它变6万不会改变你的命运，它变30万，你心里比较安稳，它变到300万、3000万，才可以适度的改变你的命运。什么意思啊？什么叫改变命运？就说你怎么也得换套房子吧，是吧？你的这个朋友圈是不是也换一下啊？是吧？还有你对这个世界的看法，是不是还要提升一下呀？这叫改变命运。因为如果你天天做的都是差不多的事情，打交道的人也都是差不多的人，你说你的命运从哪里改变？所以说呀，真的，我们如果真的想要改变自我，多读书，书中自有黄金屋，书中自有颜如玉，这句话说的一点没错。多读一些著作，不要看那些下三滥的，真的，现在烂书也很多，我们多读一些经典，知道吗？好了，接下来干什么呀？看盘嘛，是不是？有空的时候呢，多读书，但是再没空，这个盘还是一定要看的，知道吗？来一起看，第一颗星星小艾老板打的是茶楼，输了1注；第2颗星星探的是长龙，赢1注2注，第3注没有了；第3颗星星探的还是长龙，赢1注2注3注，第4注没有了；第4颗星星探的是长龙，输了1注。大家看看，平平稳稳赢了几注，是不是太开心了？这就是赌桌，平平淡淡才是真，冲来冲去那都是虚的。我们不要云里来雾里去，我们要的是实在的东西。我能看得到，我摸得到，我能花的钱，那才是真正属于我的，知道吗？大家必须要铭记在心，不输大钱才能赢大钱。找不同必须要找我，明天再见，拜拜。